当冰女孩和火女孩生活在一块会产生怎样的火花？火女孩睡觉必须抱着一个大暖炉，早晨起来必须先运动1个小时才得劲。然而冰女孩每天从冰箱中醒来，刚想按下闹钟，万万没想到却把火女孩冻住了。火女孩大声呼救，冰女孩缓缓拿来的吹风机将火女孩身上的冰融化。运动过后，火女孩打算来吃早餐，拿来了几个魔鬼辣椒，再加上辣椒。正当火女孩打算再看看的时候，突然冰女孩打算试试这个魔鬼辣汉堡。火女孩看到这一幕后极力劝阻，冰女孩大口吃着，慢慢的冰女孩脸瞬间涨红，随后便热到融化了。火女孩十分伤心，将冰女孩放进了冰箱急救。很快冰女孩又恢复了原样。现在是电影时间，火女孩正看得起兴，突然她打了一个喷嚏，将爆米花变成了煤炭。火女孩浅尝了一下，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，再看看自己的手上满是黑炭，于是她有了一个恶毒的想法，将自己的脏手擦拭在了冰女孩的裙子上。冰女孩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，她冲着爆米花吹了一口气，我的天哪！爆米花立马变成了冰块。冰女孩二话不说，对着火女孩就是一顿攻击。火女孩看见自己满口黑牙，更是欲哭无泪。这天2个女孩同时看上了一个帅哥，冰女孩率先出击，表示能把她的咖啡变成冰咖啡。一顿搅和后，小火的咖啡变成了冰棍，这场面相当尴尬。随后火女孩决定来捣乱，用火魔法将帅哥转移视线。原本想给帅哥冲泡一个热可可，但是冰女孩也不是好惹的主，帅哥则严重怀疑这2姐妹正在戏耍他，随后气愤地离开了。如果是你更喜欢冰女孩还是火女孩呢？记得留下评论，我们下一期更精彩。